真的是因为糊涂而酿祸。来看到金门一名女驾驶开着小货车，先跟机车发生了碰撞。她下车查看时呢，又因为忘了拉手刹车，导致货车继续往前滑行，还撞到了对面的民宅，车子才停下来。屋内的阿嬷听到轰然巨响，出来看到铁门被撞凹了，一度受困，惊魂未定。行车记录器拍下一辆小货车缓缓穿过马路，仔细看，一名女子死命拉住车门，路人见状赶紧上前帮忙，不过小货车还是继续往前，直到撞上民宅。门门开不起来，门门开起来。这么一撞，不止发出巨大声响，还把民宅的门撞坏了，屋内的阿嬷也跟着吓坏了。阿嬷卡在里面，没办法出来。阿嬷呢？阿嬷在里面呢。门打不开，对不对？应该又被门派一个。意外发生在金门金城镇，这名女驾驶22号上午开着车行经民生路路口，与机车发生碰撞。没想到，当她想下车关心对方时，手刹车忘了拉，货车继续向前滑，穿过马路，开上人行道，直接撞进民宅。那女子事故后，即下车查看对方，却忘了将手刹车拉起，且车辆仅排入 N 档。导致车辆继续往前滑行15公尺有余，穿过民生路撞上路旁的店家铁卷门才停止。小货车车头与民宅的铁门玻璃门都明显损坏，所幸当时行经的车辆都放慢速度，否则再酿严重意外，后果恐怕不堪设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